一步啊？先把这一步的工作做好吧。现在总是还有这两三个月，还有很多事情要做，把现在事情做好了再说，比想更多了。是，就有传闻说您可能会组一个基金会，有这样的一个打算吗？这在我们未来再说吧，因为不管怎么样，我们支持的朋友这么多，这股气还是不能散的。所以我们呼吁所有的支持者，你爱这个党，你希望这个党有所改变，你就不要离开。只有存在才有价值，存在才能改变。如果我们这个党还有很多问题的话。